Hello， 好，你好。你们老板或者大厨在不在？有什么事呢？我们想来踢个馆。踢馆什么意思啊？这是我们邓厨，铁大万民，我们是走遍全国做这个8大菜系的 PK 的。打听到我们这边是成都川菜的天花板，然后呢，今天我们想来这边挑战一下。但是这个的话，我们做不了主，我得去向主厨申请一下。那我先把您带到吧台那边休息，然后您稍等一下。行，感谢。啥都拍。我们是这个走遍全国，做这个8大菜系的 PK 挑战。那怎么搞？大家就相互做6道菜 PK 一下。先从里面看一下，这是我们的厨房看一下我们需要什么，我们就商量一下菜，练习。好的，一会儿这样。好。我这天天往外跑，家里好多东西都闲置了。确实，我家有好多闲置。你闲置的可以挂闲鱼啊！大家最近都在用闲鱼卖闲置赚钱。可以啊，那家里闲置的破壁机、空气炸锅、电火锅等小家电，我都实验一个挂闲鱼了。我还有华为平板、索尼耳机、投影仪也一起挂上去了。家人们，点评论区链接上闲鱼搜腾哥就能找到。我之后还会持续上新，你们记得关注。你们有闲置也能挂闲鱼赚点钱，是吧？闲鱼真的很方便。确实是。人欢呼，邀月同宿，情长人住。因非土非我莫助，定千金万苦。你放心入骨，英雄贼数非我属。热血尽化成余土，只为我你嫣然一度。便于交流。大家各位贵宾，欢迎来到美丽的天府新区。这里是由蓝光剑第3代传承人张元富老师主理掌勺的有名又会天府1911中国川菜田中心。我是这边销售小康，很高兴为您服务。今晚上的话，我们为大家准备了来自法国南布尔克地区原瓶进口的花酒，祝大家用餐愉快，谢谢。我们还是一起来欢迎一下我们的鹏哥团队的这个相互交流学习。中国的这个饮食它是博大精深的，
其实我们需要这种就是平台和机会的容南一百嘛，相互的融合，然后我们取长补短。这个鱼我们在品尝的时候，它腹部最嫩的部位的口感是非常好的。这个是典型的复合口，对，复合口，也就是复合口里面，也是所有调味里面最复合的一个。咸辣回甜，有点像鱼香肉丝的味道，但是味道它是个复合味儿，我得好好去学习学习。看咱们的那个作品，我们是来自河南的，我就很亲切，所以有一种亲切感。欢迎你河南给你的？我是河南给你的啊，啥子啊？这个是让小汤熬过以后，拿一个小汤的那个汁过，对，过一会儿它就软了，拿勺子一碰，里面的空心的。哦，开拆弹。炸鸡蛋的感觉。那个碰到也没事。这个名嘛，锅笼脆面啊，烤肉啊，龙飞凤，凤啊，起菜名一定要有艺术成分在里面。好，凤在哪里？潮住好了，吸引凤来。龙在哪？锅笼。不这么定了，这不是跟我那个凤舞九天很像吗？热拌蒜泥白肉，这个蒜泥白肉的话，它传统的方式就是以一个热拌的形式呈现的。在咱河南呈现出来的好多都是凉菜。好，这个热拌的形式也能更发挥出它这个蒜香味，一定要深入品尝。我们有一本书叫《师傅教我吃川菜》，这本书当中记录这道菜的这个味型，它是热拌蒜泥白肉是川菜里面蒜泥味型的开创者。因为海南的人不辣。这个菊花我跟你讲，就是真的，然后是好多年我都没有做，故意压在那里。今天把拿手菜都拿出来了，压箱底的这个，不错不错。花配橘子酱，好，没有。那别拍了，我不知道怎么形容，是吧？它这个里面是蹄筋，外面是裹的鸡蓉，它叫鸡蓉蹄筋。味道怎么样？可以。好，我们代表友谊，然后欢迎鹏哥团队了来这边。小美女有点平时不是这样子的啊。人美心善，白月光。刚才在这里就见到了正宗的川菜做法啊！好，真是我也跟你们学习，感受很深啊！多学多学，好。代表咱陕西，欢迎这个河南的朋友到四川来，到成都来，欢迎。我也代表我河南，然后很高兴认识这个莎莎经理，中，欢迎你到河南。因为厨师是最辛苦的，厨天这道鱼呈现在就是客人的面前，那客人会感觉到这个摆盘啊，包括色相，包括口感很完美。对，他不知道是谁做的，但是一定要让食客感觉到这个是包含了我们整个团队对你的爱、对你的感情，还有我们的匠心，我们用心去做这个东西。再上升高一点，我们代表着这个大自然和人之间的一个桥梁介质的关系，夹杂的更多的是文化底蕴。必须的。我以前也太肤浅了，我以前对菜品不就是厨师炒几道菜吗？不是。我经常跟我这两个师兄讲，我说我们在修道我们在传承。有的时候可能现在没有上述这个思维，很多包括武侠呀，也会从我们把一些有的灵感出盘来设计我们也从中也学到很多东西啊！感谢大家，也欢迎大家到川菜组来。好，感谢。一定会遇到各种艰难困苦的事情，一定坚持下去。好，感谢门徒，好，感谢张总，好，缘分。